快看，不要怀疑，这是用 AI 生成的商品图。嘿、hey, ，我是忍者妈妈，带你使用 AI 工具完成自己的动画作品。还在花大钱拍摄商品图吗？在这万物皆涨的年代，有没有什么更经济实惠的工具呢？我们今天就来介绍一款 AI 工具制作商品图片。首先，我们来到 CapCut 的网站 ，CapCut 就是剪映的国际版。一样用 Google 账号登入，在左手边选择魔法工具，在这边就会看到商品照片，这是一个限时免费的工具。点进去上传商品的照片，照片不用先去背，它这边有自动去背的功能，选择长宽比，选择背景风格，点选上面这一排还有很多分类，按产生，它会自动生成四张图片，点选要的图片，按图片右下角的加号，它就会出现在页面中，也可以直接用滑鼠拉过来。右手边的工具列可以调整图片，左手边的工具列可以加入文字，最后再按右上角的下载全部，选择格式大小，按下载就可以咯。这边要注意的就是原始商品图片的商品位置，图片上传去背之后，商品的位置是固定的，商品原本的位置如果是偏左下角，后面生成的图片商品位置也都是偏左下角。这部分的功能已经存在一段时间，比上次讲的 AI 模特儿成熟。以我这个例子来看，硬要挑问题的话，就是杯子底部去背后跟场景的合成还是看得出来那个接缝，但它还不错的地方就是都会自动产生光影。这个领域市面上还有很多其他的 AI 工具，例如 Flare、 Publi、 Moker， 但为什么只介绍一种工具？不是越多越好，如果太分散使用，当以后每个工具都要收钱时，你就会觉得很伤荷包，所以我会尽量让自己的需求集中在同一个工具里使用。这只是将来动画衍生出周边商品时会使用到的一个 AI 工具。最近朋友在询问，刚好做个实验，就简单做个教学，趁我还记得的时候记录一下。我们主要的时间还是会放在如何做好一部动画，如果对其他工具有兴趣的同学也可以自己去测试看看哦。今天分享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是不是很简单呢？赶快去试试看吧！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、按赞，还有开启小铃铛，让我们一起站在 AI 这个巨人的肩膀上，看得更高更远吧。